哎，大家好，我是张俊。你好，你好。我们这一组的阵容大家应该都知道了，庞博、王冕、我，两个王，带个三。哎，那么三要出牌了哈。我们今天开始聊心理健康啊，我发现姑娘们的容貌焦虑我不太理解，就是没必要啊，因为你们已经做了很多事情让自己变好看了。有没有人觉得现在街上美女比帅哥要多得多？有，对吧？我听说女生你们会擦身体乳，就是为了防止胳膊肘这地方变干，还是有什么变化？你知道，我对我的胳膊肘 ，I have no respect for my 胳膊肘。我这辈子意识到我有胳膊肘啊，就是我撞到麻筋儿的时候，但那个时候我的胳膊肘已经没有意识了。我觉得他已经没有必要，你们已经做了很多事情去解决他了，就是护肤化妆还能做什么呢？直到那天我在地铁上看见一个女孩在我前面 P 图，从来没看过你们 P 图，只看过你们 P 好的图，很神奇，她很清楚自己还有哪里不好看，因为她知道要 P 哪，你知道吗？她甚至不用看，一边和闺蜜聊天一边就 P 好，那种啊，是吗？要不咱们就这么定了吧。很神奇，但男生不知道，他当时发了两个大同小异的版本，问自己男朋友哪一张好看。我隔着屏幕就感到对面很紧张，因为微信上面啊一直显示的输入中，但就是没有消息过来，你知道。我觉得怪不了他，因为我们的我男人对这个东西的认知是不一样的，你知道吧？我甚至大家不要觉得我在吐槽这个事情，就是你要明白这个事情对直男的冲击力是很大的，就是我曾经在观摩过几个女孩发大合影的过程。他们先在群里面选了一张大家都愿意 P 的照片，然后开始 P 图接力，你知道，最后所有人确认 confirm 产品发布。我从来没见过一个男人为自己的兄弟们 P 一张合影。我们发合照的标准非常低，就是人齐了就行。你经常可以看到那种七八个男生勾肩搭背打完球的时候，但总有一个人被抓拍到那种微笑却半闭着眼，你知道，真的。真的不是我们没有看见啊，只是我们不在乎，我们只在乎自己啊有没有踮脚，是这样。但女生其实会很敏感，我发现这事儿。之前我和一个女孩出去约会的时候，我跟她聊天，我就看着她，她就问我是因为我有颈纹吗，还是你一直在看她？我说第一，在你说这个之前我不知道有这种皱纹。就算你指给我看，你说你看这个地方是什么，我都会说这是脖子吧。你这么一问我也不太确定了，是吗？不会是别的什么东西吧。第二，我是那个时候才意识到，在这种男性凝视下边，女生的第一反应是自己不好看，但是没有女性凝视，不可能有女性凝视。我可以告诉大家，女性凝视会怎么样？你看一个男生时间久一点，我们只会觉得，哼，你喜欢我。真的，我们就是，你们甚至都不用凝视，你们就偷瞄，你知道吗？几个姐妹一起，我们对这个眼神特别敏感。你们几个姐妹一起，哎，那边有个帅哥，一个一个看。我先来，那边那个帅哥周围的一圈男生都捕捉到这个眼神了，你知道吧？他们在那边表面上，但心里边，我确实是帅。但我不讲这么调侃的男生很多事情，然后不希望大家觉得哦，男人好像没有容貌焦虑，焦虑所有人都有，焦虑是比较出来的。我看见庞博，他很幽默，他很帅。我很焦虑，我看见李诞，他很幽默，我的焦虑就缓解了。这个焦虑是比较出来的，你知道吗？但我其实觉得我们男人的容貌焦虑不多，完全比不上我们的男子气概焦虑，完全比不上。就是我们的男子气概完全建立在那种虚无缥缈的标准上面了。就有人说男人在太阳下面打伞就没有阳刚之气，然后我就不打了。底层逻辑就是啊，就是即使我得了皮肤癌弥留之际，我都会庆幸还好我是个男子汉。A freaking die a real man。 他的
底太好了。再举个例子给大家，我其实是个直男，但我特别喜欢敷面膜，特别喜欢。第一次其实是我前女友让我试一下，我不乐意，我心想我一个大老爷们为什么要试这个东西，但是当我试了以后 哦也太爽了吧，就是，但我当时不能表现出来，我就还行。他说你不喜欢就给我，我说那不就浪费了吗，这最后敷太久啊，面膜都硬了，还有我脸的形状了。大家有没有看过三星堆面具，就挺像了，真的。后来我们分手了，你知道，我要自己去买面膜了，很羞耻，因为我要把它假装成一个没有计划的冲动消费，你才行。然后我就过去以后买到只差一百几十块钱就可以打折了，然后我就要极不情愿的拿起面膜说，哎呀怎么只剩下这个了呢，导购在旁边说，先生我们还有沐浴露，我不洗澡。当时我明白两个道理，第一你可以网购，第二不要活在社会对男性的刻板印象里面，就是不要管那些告诉你该做什么不该做什么的人，这会让你心里不健康，你知道吗？那天晚上我看见一个女孩发了一张 P 过的照片，我给她点了一个赞，然后给她发消息，我说其实我觉得你不 P 图也很好看，自信一点，不要活在别人对你的期待里。我感觉话明显触动到了她，因为微信上面啊一直显示着输入中，然后她回我，管好你自己。谢谢大家，我是张俊。Hello， 大家好，我是王冕。又回来比赛了哈。确实哈，去年夺冠之后，生活发生了一些变化，但是也不太大。这一年呢，我就是偶尔有活就接接活，然后绝大部分时间呢，主要还是躺在家，看一看李雪琴的综艺，还有杨笠的热搜。当然还是有些节目找我啊，然后能看出来我就在上面就是非常努力的展示着自己的平平无奇啊，所以想还是回比赛吧啊，正式开始比赛啊。我们今天呢聊的主题是心理健康，我就发现好像很多人都有一个共通病，就是很多时候我们痛苦的情绪都是来源于别人。好，这首歌送给大家。怎么样？噔噔滴噔哒噔嘣！你不要打断我节奏！别刚进入情绪，来再来一遍。OK， 我这个点儿搞音乐的啊，真的。你看，是不是？懂说唱，懂节奏，懂 flow， 玩起来了，玩起来了。五三过去了啊，你俩要拍的话赶紧先拍完好不好，你得让我们找这个点儿啊，我们不懂跟不上。知道吧？早知道我当初就该拉住你，告诉你不要为了工作如此拼命，早知道就劝你多休息多注意身体，现在就不会隔着玻璃看着你，怎么你就突然变成了我的总经理？我们一起进的公司，你还是小老弟，我也不是跟你比，但你好大的茶几。
我却只有为你卖命的好身体。人总是产生很多情绪，因为你忍不住会和别人做对比。早知道我就不该天天待在家里，为了陪孩子放弃事业上升期，还每天对着孩子教他说英语，呆滴呆滴换尿布了呆滴。果然孩子开口第一句叫的还是他妈咪。我天天叫你呆滴，可不是尊重你，我也不是跟你比，但他明显更爱你。我明天自己一个人去迪士尼。无论生活中什么事情，你总是克制不住自己去和别人比。终于今天你放过了自己，因为你和他一样也当上了经理。我不用再去对比，因为我和他是平级。我当上了经理，在我最好的年纪，今年我38，但他好像27，怎么比我年轻的时候有出息，因为他没有错过他的上升期。人总是不停为难自己，陷入反复和别人去比较的情绪，甚至还不止去和别人比，还和过去的自己比。明明这个高音我去年能唱上去。我怎么比不过去年那个优秀的自己？我今年还来参赛，到底是缺哪根筋？肯定比不过去年的自己。我发现我们真的好像什么都要与其他人进行对比，成绩、体重、身高、工作、房子、大小，什么都要比较，就算你得了病还要让观众投票。哎，这个更好笑。真的没必要与他人做比较，只会没完没了徒增自己的烦恼。我现在就要放弃和别人做比较，留下你们为了比较而烦恼，这样我的心态就比你们好。这个很好，特别好。庞博压力好大。最后给大家分享一个生活的小诀窍，如果你比不过别人的时候，就说你本来也不想要。好，谢谢。嗨，大家好，我叫豆豆，今年25岁了。说实话，我前24年都是相当自信的一个人，心理非常健康，没有任何的焦虑。从小一直被家里人夸到大，见到亲戚朋友都是，哎，豆豆挺帅，挺帅的嘛，小伙子挺帅的，对吧？你们能感受到那种敷衍。在长辈的概念里面，你只要五官没有太大的缺陷，你不要少个眼睛什么的，你都可以不用帅这个字来形容。直到去年我参加了个节目叫超新星运动会，完了世界观崩塌了，啊，这帮朋友真的太帅了，对吧？我就发现帅和挺帅的还是有一些本质上的区别。这个节目他会邀请很多男团的 idol 啊、小鲜肉啊、练习生啊，我呀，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混在这个里面，对吧？他们的名字你们也应该听过，像什么于晓彤、周俊伟，哇，他们那么帅，真的帅，你知道吗？打在你脸上的那种帅，
吸引人目光那种帅，就是我就是那种帅。作为一个同性，你看了之后完全不会嫉妒，你只会觉得 OK。 他好自如啊。我跟这帮朋友待在一起一个礼拜的时间，我们每天一起训练、录制、核酸检测。我一睁眼就是他们，朋友们，我都开始自我怀疑了，这个世界上只有我长成这样吗？他们不但帅，而且非常年轻。我参加这个节目的时候24岁，我觉得也还行嘛。这帮小朋友18、9岁出道了，所以他们对每一个体育项目充满热情。这个运动会我报了射箭，还有武术。武术我还选的相对简单的太极拳，说是运动会，那一个礼拜我没怎么出汗，我天天像个公园老大一样。来了来了，注意安全，活动开，好吧。到了最后一天，有个团体项目，接力赛跑。朋友们，我很久没有赛跑了，我已经很久没有想要用我的双腿去战胜别人了。我在生活当中什么时候会赛跑？我在地铁换乘的时候，我看见边上那个哥们走得比我快一点，你在开什么玩笑？他的表演太好。而且我走着走着，我会突然来一个这个。你们会吗？再加速一次。这什么？这生活推了你一把。Come on, be quick。我跑第一棒。发令枪一响，我感觉身后穿过去3、4个黑影，我当时就觉得我是在前进吗？为什么每个人离我越来越远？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的感觉，当某一个物体快速经过你的时候，你的身体上会有一些下意识的自然反应的。我不由自主的就发出了这样一个声音，我那天像只会跑的尖叫鸡一样。比完赛，主办方也挺热情的，给我们所有人包了一次头等舱，我印象非常深刻。那次旁边坐的是彭于晏，你们有跟彭于晏坐过飞机吗？朋友们，你们知道跟彭于晏坐飞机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吗？就是你会完全忍不住想要看他。这件事情无关乎于性别，哪怕我是吴彦祖，我坐飞机的时候碰到彭于晏，我都会放下手里的行李，雷猴吧。彭先生真的长得有点过分帅气了，整一个在等待飞机起飞的过程当中，我一直在看这个男人，我连安全演示片我都没有看，我一直在看他。告诉大家一个生活当中的小常识，就是当你对某个人感兴趣的时候，你当然可以看，你记得用你的余光看，你不要瞪着人家。哪怕我是彭于晏，旁边坐的是吴彦祖，吴彦祖一直这样啊。你嚼了这个是什么呀？一打无糖口香糖，嚼出我的范儿。兄弟，要不来两粒？也挺奇怪的，对吧？紧接着飞机起飞了，进入到了平飞的阶段。大家在平飞的时候可以做一些自己喜欢做的事。彭先生开始给他的朋友发语音了。我是真的没怎么见过世面，我给空姐叫过来了。我说你好，我想请问一下，为什么他可以上网？空姐也很礼貌很小声地告诉我，先生，其实你也可以上网。那我要怎么上呢？空姐说，哦，先生，你扫前面靠背上的一个二维码就可以了。我说我没网怎么扫这个二维码？空姐说，对，先生，所以你是在起飞前扫这个二维码。可以。我起飞前没有扫二维码，我都在看彭于晏，我连安全演示片我都没有看，所以我当时脑子里真的有个想法，要不要让彭先生给我开个热点？
但是我忍住了，朋友们，我觉得明星跟超新星之间还是应该保持一些距离的。不过在我跟空姐产生这段对话的过程当中，我很明显听到彭先生发出这样一个声音，我说我没往怎么扫这个二维码，彭先生我觉得这帮明星朋友平时压力应该也挺大，应该很久没有经历咱们正常人会经历的小困难、小挫折、小尴尬了，对不对？那么今天彭先生会不会来到咱们录制的现场呢？不可能，他抢不到观演资格。他有网他也抢不到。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大家，我是陈洛。太好了啊，小慧啊，真厉害啊，厉害厉害，什么结婚啊离婚啊，真的是没有必要，对吧？没有想到我现在是小慧心中最佳的伴郎人选啊。马上就去堵门啊，马上去堵门啊，也很开心啊，因为今天的主题呢是心理健康，哇，那就撞到我的枪口上了啊，我太健康了啊。而且我原来做过这个心理学方面的口译，口译很高级啊，就是国外的老师在那讲课，我就在旁边给他做翻译，然后我很多都不会翻，我就瞎翻，我不会了就讲自己的段子，翻完之后老师就很懵，说我记得课程里没有这么多笑点啊，我说嗯，那是你原来没有遇到我。那些学生们也很懵，说这个美国老师怎么那么多的山东字黑梗啊，这个对，我确实在心理学方面有很多经验了，就是学了很多的知识，我甚至有想过要不要去做心理医生，但是我做不到，因为心理医生第一条就是要对听到的内容保密。我也太好奇了，哇，我比如有人来找我做心理咨询，哇，他在讲到自己秘密的时候，我太难忍住好奇心了，我说哦，还有这种事儿，快展开说说。而且在他说自己秘密的时候，我甚至都想好了我要讲给谁听了。而且如果他的秘密特别精彩，一次咨询做不完，我就催他下次赶紧来，我就给他电话，什么时候来看心理医生啊，已经断更很久了，我是一个催更型的心理医生啊。而且我做不了心理医生还有一个原因是我受不了别人说一堆废话没有笑点，我会忍不住给人加梗，就是如果别人一直跟我说，我说等等 hold on， 你已经讲了五分钟了还没有梗，你应该在你讲到你老公出轨了那里加个梗，比如说幸亏我也出轨了。你这样讲的话别人就会爱听很多啊。其实大家对心理医生整体上是有抗拒的，对吧？就有人去看心理医生的时候会戴上口罩帽子里三层外三层，就怕被人认出来，是吧？被人认出来了也不愿意承认，说不不不，我来医院不是来看心理医生的，我只是不孕不育啊。而且你怎么这么高兴，而且很多人心里出了问题他不看心理医生，他觉得自己看看心理方面的书就行，这就很荒谬啊！你比如说我骨折了，我不去医院，我在家里看书能行吗？好像也行，你就读五年的书嘛，对吧？因为一般学医都需要五年嘛。五年之后我看着自己骨折的腿高兴地说，哎呀我来了，我知道怎么治了，我知道现在最佳的治疗方案就是买个轮椅。而且其实心理问题比身体上的问题更难，因为你想一下，你半夜里面心里有一些问题你都没法挂急诊，真的没法挂急诊，对吧？半夜里面急诊室一般都在排队嘛，你比如说前面有一个头破血流的大哥，你排到后面，你说大哥我心里有点难受，我有点失眠，你能不能让我先看，你看大哥会不会把你打得头破血流。哇，两感的啊。当然大家都知道我们搞喜剧的多少都有些心理问题，是吧？所以我们公司，这是一个真事儿，我们公司给所有的脱口演员都配备了专门的心理医生，但大家都不太敢去看，就怕自己心理正常了是不是就没那么好笑了。
然后那个心理医生确实也很有用，他治愈了好几个脱口秀演员，突围赛都淘汰了。真是真是，我变健康了，也变弱了啊。这个其实我心里比较健康，大家应该看得出来。我只有一个烦恼，我就是心里太健康了，我太开心了，导致我的脱口秀没有素材。所以我就劝自己，哎呀，开心也是一天，不开心也是一天，干嘛要这么开心呢？做脱口秀演员嘛，最重要的就是不开心啊。其实现代人多多少少都有一些心理问题啊，我建议大家遇到痛苦啊，遇到心理上的问题就去看心理医生，不要不好意思。我觉得心理疾病就跟感冒发烧一样，你一旦有了你就去找专业人士，如果你的遭遇足够精彩，找我也行。好，